之乡，传世矗立。山花绽放，桃花源记。藏地江南，云山挺立，这里雪白与葱绿交相辉映，这里壮美与清秀和谐并存，这里就是西藏波密，平均海拔2700米左右，奔腾的帕隆藏布江贯穿而过，使其成为整个藏地当中最温暖湿润的地方，给好山好水好风景提供了天然优势。嘎朗湖畔水草丰盛，鸟禽嬉戏，藏王故里讲述着流传已久的历史故事，通脉大桥让天堑变通途，雪域茶谷红色遗迹让易贡驰名中外，一年一度的节庆民俗更让这里充满节日的欢乐氛围。悠远的历史，厚重的人文，良好的生态，优越的区位，特色的产业，让波密成为318国道最精华的路段，推进了沿线乡村旅游的发展。丰富的非遗文化也已成为波密人民群众生活中不可或缺的重要部分，他们在保护中传承，在传承中发展，让流传千年的旋律永远回荡在红色波密的雪山与绿林间。这是一座宜居的城市，更是人们的精神家园。桃花世界，冰川之乡，不止所见，期待相逢。抖音